的麒麟臂。幸运的是，特洛伊有惊无险地摸到绳子，同时绳子的另一头立刻被拉动起来，一条超大的鳄鱼开始在水中挣扎起来。由于短吻鳄浑身包裹着厚重的铠甲，只有头部和身体的连接处是它的弱点，所以何时开枪就成为了考验枪手是否牛逼的唯一指标。枪手连续对着鳄鱼开了10枪都没能命中，反而让鳄鱼受到惊吓，挣扎得更厉害。鳄鱼不出意外地挣开绳索逃走。今天的出师不利让特洛伊有些沮丧。刚刚那条看起来至少也有12英尺长，正好是特洛伊最喜欢捕捉的大头。来到威利父子这边，爷俩的收获简直可以用盆满钵满来形容。他们本来就是上赛季的冠军，这个赛季随着威利的崛起，捕获鳄鱼简直不要太简单。短短2天时间已经捕获到了15条鳄鱼，而他今年获得的配额只有209个。显然照这个进度完成任务一点问题没有，一上午的时间就装满了整个船舱。威利父子决定先到码头售卖一部分，在这里经过测量称重后，收购商给出了每英寸120美元的价格。就在老朱为今天的收获感到高兴的时候，却立刻被收购商泼一盆冷水。对方提出